n'aime pas où, hein? <笑>你在做什么？我没在做什么。很可疑哦，上完厕所刚出来而已。你手上拿的是什么？是给你没关系的东西了。客厅我买了你的小饼干。哎，小饼干？咦，吃之前要先洗手哦。哦哦，小饼干是你今天好吗？暂时先放在这里。嗯嗯嗯嗯，好吃。我就是为了这个而活着的。嗯，那妈妈，什么事？你刚才拿什么？啊，就说是跟小新没关系的东西嘛。 啊，对了对了，差不多该去把棉被收进来了。很可疑哦。该不会是很贵的高级点心？那个盒子跟上次吃过的高级饼干的盒子很像，一定是酿梅醋。妈妈想自己独享。哦，我的探险队出动！只有我一个。喂。 我的探险队出动，把藏在野原家的梦幻电视找出来吧！嗯嗯，哔哔哔！小白队员，寻宝雷达出现强烈反应了，是这边。哦，是这里。嗯嗯。 这是什么？我们终于发现了不得了的东西，香菇的木乃伊，还有红萝卜的木乃伊。嗯，这是什么时代的东西？这边有什么嘞？啊！不小心一点，连我都快要被冻结了。什么？这个是高达姆机器人的手臂。啊！ 竟然会在这里面！你一定冻坏了吧？我完成这次冒险回去以后，一定会马上让你跟你的身体合体的。哦，小心！他太危险了！小心！跑到哪里去了？啊！糟了！嗯。 那是什么声音啊？哎呀，小葵怎么了吗？好了，好乖，好乖，好乖哦！妈妈马上就帮小葵换尿布喽。啊，那个是……看来我们好像来到了超危险的地方了。各位观众，请注意看那个看起来很重的尿布啊！这里太危险了。 我们撤退吧！差点就没命了，我们不会觉得沮丧，一定要继续寻找那梦幻点心才行。哔哔哔！寻宝雷达出现反应了！哇，这里是……哇，这个是！ 大肥肉怪兽美牙的各种减肥器材，堆在这里一次都没用过，变成大型垃圾。那个人真会乱花钱呢！啊！小白队员，有人光荣牺牲了！我们为了要寻找梦幻点心，还要继续向前挺进。二楼很可疑哦。 哔哔哔！有种强烈的气味，难道是那个吗？哦，猛毒怪兽广志的袜子！哇！
的点心，最后只剩下这里了。哦，我们或许再也回不去了也说不定。不过就算这样也要去了，小白，小白加油，这些箱子根本不算什么。哦，那个是我们野原探险队终于发现了梦幻的点心，太棒了。哇，蝴蝶山要你走。谢谢你了，小白。啊，不见了，不见了，盒子不见了。哇，糟糕了，梦幻点心居然掉进了山谷里面了。小白队员，我们绝对不能在这时候放弃啊。哎，总算睡着了。小白队员加油，我们就快要达成任务了。好，野原新蜘蛛探险队加油。拿到了，梦幻的点心终于被我拿到手了。小心，我的宝物点心，我的宝物点心。哇哦，哦，啊，妈妈，你有瞒着爸爸买了这个对吧？小心，你在做什么？出现了，大肥肉怪兽美牙。那个盒子。点心只是幻影而已，但是野原新蜘蛛探险队的冒险任务现在才正要开始而已，下回待续。真是的，跑到哪里去了？你给我好好发展！